屁屁，你在闻什么？我闻到了一股很好闻、很奇特的味道，越闻越想闻。你是在背着我偷吃什么好东西吗？你看是不是这个东西呀？对，我认得这个东西。上次我爷爷拿着它，不小心掉在了我头上。瞧，这个包都还没散呢。这可不是打人的东西，这是可以吃的。刚才你闻到的味道就是它散发出来的。我爷爷说这个东西很贵，你很久没接广告了，哪里来的钱买这么贵的水果？这是我在拼多多花1块钱抢的，现在他们有活动，点击视频左下方链接，就有机会1元秒杀5斤的大榴莲。好东西，拿来吧你！不好意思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但是我是有意的。